哎，惠灵顿牛排哎，我们今天的晚餐是吃西餐，前菜是一个蟹肉沙拉，然后主菜是牛排，那个牛排是超大份的，然后五个人 share 的那种。怎么样？超赞！我要红酒。超赞的牛肉，这个菜很好吃的，来吧，喝一个 ，Cheers， 干了。感觉我们认识很久了，我也觉得。好吃哎！啊，我们玩个游戏吧，好无聊啊！我来说，我们玩那个、I never do， 我从来没有。I never do。就说一个你从来没有干过的事情，干过的那个人就是要默默的喝酒。我会说。啊，说，我从来没有交过两年以上的男朋友。没有，那谁都没有了。没有交过。那我这边谁有？两年以上的伴侣。喝吧，你俩都得喝、啊。喝吧，来。对啊，你俩都得。喝吧，来。哇，不喝的人也是有点惨呀、啊。怎么了？有点伤感。下一个。小麻雀。我从来没有上过清华。你有病啊！你想不出来什么？哎，你可以说你上的是清华美院，不是清华。你这是加料啊你！你选择喝不喝吧？肯定是清华呀、啊！清华美院不是清华、啊，真的是两所学校。1997年以前是两所。1997年后，甚至2007年。啊好啊好，别讲了，这个不能吃，这个不能有争议，明明会生气的。好，下一个。我从来没有蹦过极，太难了这个。哇，超人有望，太厉害，我都想敬你一杯，你知道吗？喝吧，来。我从来没有自由潜过，来吧。谁想跟你一起喝水？你还自由潜过？我潜过，但是没有不厉害。你怎么什么都干过呢 ，Frank？ 那么英雄的你，哎呦，你真的是什么都玩过的人。好了，你可以了，你。想一个你们都能喝酒的。好的，我等着喝了啊。我这个说人你们全死。说吧。我生过小孩。喝。没，可以。可以的。啊，敬你这小孩。来，厉害。健康快乐成长。我是你们中唯一的妈妈，对吧？我没有穿过粉红色的衣服。穿过。瓜你也穿过，对啊，很正常。我真的很奇怪，时尚圈没有粉红。我没有穿过而已，我说是我。那你太不 fashion 了，你这么 fashion 的人。我，到我啦！吓死我了！你要干嘛呢？听好了，我整过容。我没整过的喝，真干谁不喝？没整过容的喝，小明双眼皮割的，你双眼皮也太自然了，在哪儿整的？介绍我医生认识一下呗。回头我问我妈。女孩好感兴趣。